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日龙海公司。今天是一个春节的假日啊，因为今天有空档，之前都在修别人的电动车，那现在终于有空可以修自己公司的电动车了。最近我们公司的电动车的湿粉点烟器，它的供电输出出现了异常，因为我们用一个车上的一个转接器，就那个看起来有点短路道。那短路道之后呢，我们的12伏的点烟器就出现了异常，就没有办法再持续供电了。所以这时候呢，我们没有办法，就需要去修复，找出这台纳智捷电动车车上的12伏的点烟器的保险丝在哪一个位置。那刚刚我已经先拆过一轮，大概已经找出它的位置在什么地方了。那接下来我就要跟大家介绍说，它的点烟器的位置大概有它正确的位置在哪个地方。好，那点烟器不能供电是很麻烦，因为有时候你在车上你没有办法去对行车记录器啦或者手机啦进行充电，所以这个问题还蛮头痛的，所以我们要赶快把它修一修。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纳智捷的电动车 M7 MVP 的电动车，它是纳智捷国产的电动车，它在2013年，最早是2011年就已经出产这款箱型的电动车，还蛮好开的，因为它是蛮早期测试世界上唯一电动箱型车，蛮好的，因为它气囊做的。好，那我们来开始继续看一下喽。那自己的电动车，我们来看一下哦，就是这台电动车，它保险丝区域大概有2个位置哦。那第一个位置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位置在这个地方，看一下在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那我已经把盖子拆开来了。那它原本还有个上盖啦，这边原本还有个上盖，那这上盖我已经拆掉了。那拆掉之后就是说，拆掉之后它打开来就是像这边，在它的前车厢室的左边。前马达室啊，这个我们称之为我把它称之为马达，前马达一个区域前马达的一个区域不好意思，刚才镜头垂下来了。前马达这个区域，那我们看一下这边就有很多点烟器，不好意思，这边有很多的保险丝，然后这边有不同的保险丝的用途那我们看一下这边，那保险丝盒上面通常会写明就是它是哪一个作用，哪一个用途。那这边呢，我已经扫过一轮了，翻到这边的这个区域呢。都不是点烟器的保险丝。好，那我们再找了半天，那我们才会找到车上。车上它还有一个位置，它有一个保险丝的区域，那我们也把它找出来了，就在这个地方。那这个部分我都已经拆好了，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我已经拆好了。那拆好了之后，我会花了一点时间解个2颗螺丝，这个解个2颗螺丝，还有几个卡榫就可以拆掉了。它另外一个区域就在这个区域，就在方向盘的正下方，方向盘的左下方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呢，你就可以看到它这边就有一些保险丝的更多保险丝的一个区域那我们也刚刚也很快的就找出它保险丝的一个位置那现在我当然可以教大家如何去寻找啦，因为稍微 demo 一下，我已经找出来了，只是说现在只是 demo 一下，说让大家知道说，保险丝要如何找，比较快速的去找到说坏掉的那一颗。好，那我先把脚架架好一下脚架看来不太稳，但是还是可以孤立。这时候你要先准备一个3用电表。那我们这边有3用电表。那本身我是读电子通讯的，所以对电子这一块还蛮熟悉的第一点说，各位可以看到保险丝假设可以看到保险丝方向有个均匀现象这个保险丝这种比较大的，它翻到它这边都有2个端点。那这2个端点干嘛的？就是可以让你很快速的去方便测试它这个保险丝是不是有断掉。那我们看一下，我们把我们的3用电表切到测试有没有通路的这个地方，好吧？那通路测试呢，它并没有分正负极啦，但是测试说有没有通路而已。刚刚差点滑，摄影机差点滑倒。那我们就来测试一下那各位不知道可不可以看得到我们这3用电表？好吧？那我们先测一些正常的给各位看正常的正常的，我们测一下这周没有戳到。戳到就表示它有导通，导通表示说它是有通路的，通路就是说它是相接的保险丝没有烧断。有通路表示保险丝没有烧断。那测下这几个我都测过了，保险丝都没有烧断。那我好不容易终于测到一个了，它的确是保险丝烧断的。看一下这几颗我们再重测几次。好，看到这几颗都正常，看到没有？这几颗都正常这几颗都正常它那一颗呢是蛮里面的，拿这个稍微照一下，可以看到
在这个区域，这个区域可能镜头拍不到，因为这个地方蛮窄的。这个角度刚才可能可以看得到一点点。然后再量一次给各位看哦，在这个地方，很边边吧？量一下保险丝。我看不到。有通。这个有通。这个有通。好，就是这个啦。好，就这颗完全不通，接点之后还是不通，那就是这个地方的12伏点烟器坏掉，它造成说我们的这个车上的，各位看一下哈，它的点烟器的位置在什么地方？那自己的点烟器的位置很特别，它是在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这个地方，我们把点烟器接起来看看哈，把这个接起来。然后我们先试着去开启车辆。我原本这个点烟器的灯会亮。好，开起来的时候发现到一个问题是呢，它的灯不会亮，没有供电。好，那我们再把它关掉。为了安全起见，还是要先断电了哈。好，确定之后保险丝坏的是哪一颗坏掉之后，接下来下一步，我们就要把那个坏掉的拔出来。特写一下，我们把那个坏掉拔出来。但是比较尴尬的一件事情呢，这个时间呢，老讲我现在手上没有这个零件，没有这个保险丝的零件可以去做更换，因为呢，因为所有店家都关门了。那要叫料也叫不到了，因为这是我利用空档时间来维修的。好，那这个地方不太好那个拔不太好拔，因为这个位置真的不太好拔。好，我们现在夹到了，让看一下，拔保险丝也是不太容易的。因为我的另外一只手事实上还在拿我的稳定器，所以不太好拔。这个角度还真的是有点难度。那我稍微把这个提高一点，好吧？我们的手电筒稍微照一下，一方面要手电筒要看得到。二方面又要可以搬到那个电源线，所以这个是真的有有一点点难度。那我很怀疑是我刚才是怎么拔，因为我刚已经拔出来过一次了，因为有检查过找到那个点。但是没翻到呢，刚拔怎么拔的？现在要拔。好 ，OK， 夹到了。好，我们来看一下，我特写一下。看到，特写一下哦。这样镜头上面不知道看不看得出来？有没有看到它断掉了？它这个地方断掉了。那比较有趣是因为我手上没有这颗几安培啦，这个是15安培的，15安培的。因为我手上没有这颗15安培的，那现在很尴尬，因为这台车上纳智捷 M7 电动车，它前后会各有一个点烟器的保险丝。那我现在没有这个零件怎么办呢？我只好先调它后面那一组的那个它的后面那一组，我们来调一下，拆看看啊，它上面这个应该就是，各位看不看得到？我认为啦它上面这一组就是它后面那一组点烟器，那后面那组点烟器我很少用，所以呢，我就把它直接拔下来，换插位置，换插上去。你们看到这个位置，原本上面这个空的，原本上面是有的，下面是坏掉的。那我把它对调，所以上面变成那空的，有没有看到？这个点是空的。好，这个点是空的之后呢，我们再来测试一下线是不是都已经接好？对，已经接好。你们看到右上角有一个缺口，
那个就是它的，我猜想啦，应该它那个就是后面的点烟器。我们来三看到后面点烟器的那个座我很少用，所以我就先暂时调后面那一组点烟器的保险丝来支援一下。看到没有？发亮了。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后面那组点烟器哦。所以现在上游大范围会进行入口匝道一控。好，那怎么办呢？因为后面那组点烟器哦，这边刚好有灯啊。那我们来猜看哦，我们刚才猜的这组保险丝，猜看我们这一组刚刚这组保险丝是不是刚好就是后面这一组的点烟器？我们来看一下哦。我把这个三角稳定器拆掉一下哈。好，我们拿了这个东西到车上的后面这个点烟器这个位置，那直接 M7 的车子还不错，空间还蛮大的。来拆看看哦。好，插下去之后，还是有电呢，那就尴尬了，那表示拔的不对了，好吧？这时候老实说哈，不管它对不对哈，就暂时去这样挡就对了。因为呢，理论上它那个电源哦，应该都是支援这个。我们看一下哦，我们看一下哦，至于那个保险丝呢，它12伏的点烟器不知道供到哪一个点烟器的位置哈，或是12伏的哪一个用途哈。那现在看起来呢，重点是我们前面那一组的点烟器可以用了。那至于后面那一组呢，假设这个不对，好吧？那我们再花点时间再把它调回来好了，因为毕竟呢，总是要拔对嘛。我只要调后面那一组就过来就好了。所以后面那一组的话，假设这个不是，假设这一颗不是，我把灯再照一下。假设这一颗不是，这颗是后面的，这个不好意思，这个是前面的，但是这颗不是后面，那我们猜看是不是这一组是后面的？好，但是比较特别的是，我翻到它有这两个装置，这两个装置很可能是这一组是后面的，我认为啦，这一组很可能是前面的，所以前面它总共可能有4个点烟器的用途，不知道用在什么地方。那我们再开机测试一下。所以很可能就是说，我认为很可能就是说，这一组很可能是前方12伏一些设备的供电的设备，因为它供电设备可能不止这个点。这一组的很可能是后面的。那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哈。那如果说这样讲起来的话呢，它撤掉的那个12伏，那可能我就不去追踪出它到底是接对或接不对了，因为看来它不会是影响到说这个设备，因为它可能有多个点烟的用途。我们看一下哦。好，反正我们现在到后面测一下。我的推论应该是对的啦，因为它后面那一组应该是这个点烟器应该还是，那我们猜对了，更正一下哦。看起来我们刚才拔对了，那一颗就是后面这组点烟器的，那这个点烟器事实上我用不到，这组我用不到，那我们就拔这一组吧，好吧？那跟各位大家恭喜了，这样就完成了一个点烟器的这一个测试。终于把它修复好了，那我们再擦一下前面的这一组，我们来擦一下前面这个孔，看是不是正常的。如果正常的，表示我们修好了。事实上是调另外一个没有用的点烟器来支援我们前面这一组，因为前面这组比较重要。好，我们来测试一下，它有没有发亮？有发亮。OK， 那就表示这样完成喽，好吧？那这样我们待会就要把它组装回去了。那组装回去还蛮快的，大概10到15分钟就可以组装完成了。好吧，那就是为大家介绍如何更换纳智捷 M7 电动车的12伏点烟器的维修教学。好，那就很高兴为大家介绍这边哦。